当场笑出来，原来有人可以这样去记，但他真的记住啦、啊、虽然很像智障。Phenomenon 是现象的英文，很多人拼不出来这个单字，有一个学生就拼出来，我说你怎么知道？他怎样拼你知道吗？他说老师我知道这个现象的英文，他说 PHENONEN。 哎，谁放屁？是你放屁还是他放屁？不是他，还是我放屁？不是，是谁放屁？你放屁。他这样记的、欸、他说、欸、放屁谁放的？这个是一种自然现象，谁放的？他吗？不是，我吗？不是，是你。他这样记住的、欸、我当时傻眼，我说哇，谢谢，我现在记得了。英文老师惊呆。 Isolate 也是好记， Isolate 孤立。老师，师母是几岁？师母是20啊，然后30的话呢会熟冷，所以30超冷。那40呢，你们知道马的平均寿命是40，所以马很40。那50呢，50它只有一个字，所以不是很逊，50逊。那你们知道66大顺嘛，那60呢也顺。然后70的话呢就是好了够了。